里是广州，这里是越秀山的体育场。二十多年来，我曾经一次又一次回到这个体育场。关于广州足球的记忆，我去过以前的省体场、越秀山，也去过天河。在最辉煌的时候啊，广东地区应该有过五支不同级别的职业球队，但是也有在2010年前后所有球队消失的那段时间。当然了，在新的投资人出现之后呢，这座城市又有了两支顶级联赛的球队，其中一支广州恒大甚至是创立起了自己的王朝。这座城市为什么能哺育如此独特的足球文化？它跟整个广东地区又有怎样的关联？本期的足球会友，我们来到广州，会拜访一位跟广州足球有着密切关联的广州人。董事长，这是非常有年代感的一个球场，能不能帮我们回忆一下你第一次在越秀山踢球那时候几岁？越秀山踢球少年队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少年队吧，那个来这里踢球，都是一些练习比赛吧，没有观众，因为那个时候，我们的前辈啊、师兄啊，他们是在这里打职业联赛。如果是打职业联赛的话，应该是90年吧。今年时候我们是刚从青年队上来一队。但是后来你是不是在这个球场应该是踢的比赛最多的职业比赛，到后来到甲 A，一直到后来转会。那么在这里这个球场应该踢的快10年了。那么这个越秀山实际上是1950年就建的啊，而且是老百姓这个像着公益劳动一样子的去把它这个在几座大山的中间挖出来的，所以它基本上是依山环抱，然后呢那个座位的话呢，实际上就是按照山的这种起伏建起来的。当年越秀山在整个广州地区里面，它是最好的一个球场。其实越秀山一直以来都是广州足球的福地，也是广州足球的起源之地。看足球很多人都第一印象就是在越秀山。这里应该是一种传承的感觉。那真的是广州2000多年的一个核心的地方啊，建成2000多年都是那个地方都是叫龙脉所在地。在那个年代，广州足球还是挺蓬勃的，是吧？很深入民心。您小时候最开始怎么接触足球啊？怎么能够一点一点走进这个专业队这个道路的？我是从我爸从小培养的啊，因为当时我们在我们家有一个院，那个里面可以摆很多的小凳子啊，让你去要杆啊。哦，从小从早上，那个上课之前啊，就带球要杆啊，各种的基本功，训练，完了下了课以后回到家也是这么培养出两个中场，对对对，稍微大了一点以后，他觉得他自己的能力已经培养不了我们俩，就把我们俩送到体校去了。从那个体校开始，我们就一直少年队、广州少年队、广州青年队，完了到那个成年队一直这样上来。啊，那时候的成绩确实也是跟你们这个薪酬待遇是相关的。那时候我记得第一个甲 A 赛季，当时大连是拿了冠军，你们是亚军。对，广州太阳城最开始叫白云队，广州市队嘛，一开始叫白云队。哎，那个完了，白云队过渡，到了太阳城队，然后太阳城那个企业接手了。广州来讲呢，它是以这种民营企业为这个，怎么讲为主体吧，应该是足球要走向市场，那么
市场走得最好的城市，一定它的足球也走在最前面。所以当时在广东，我们的俱乐部的老板有个好玩的现象，就是提的钱现金呢、啊、钱箱子去找，知道谁会踢球就去找他，你来不来我们俱乐部。那时候职业化给你带来最多的改变就是收入增加了。收入增加了，虽然不是很多。多少多少那时候？现在能够回顾一下？应该是2000多吧，2000多还是3000多？一个月工资。那很高了。那么当时然后有什么赢球奖啊什么吗？有赢球奖金，那个赢球奖金，好几万一场。哇，你那时候其实在队里面年龄还算偏小的呀。偏小。但拿的工资是最高的。可以说是最高了吧，那个几千块钱也可以算是在广州可以横着走了。过去呢，都只能是一个省来做一个足球队，那么大连和广州是一个城市，那么一个市居然是国内顶尖的球队，那么让他做一个特区来发展。我们走了职业以后，那个第一届我们也拿了亚军，非常可惜，那个就没有拿成冠军，也是当时也是，我们一些外援的实力啊，那个时候还是差一点。但是那支广州队还是广州当地的孩子比较多，都是广州队的队员为主。好像甲外开始之后，你看有了宏远，广东宏远，有了广州太阳神，到了好像后面几年出现一堆球队，广州松日也出现了。五支球队一段时间，球员包括就在广州、广东这两个队打不上，一夜就到佛山、深圳那边去。深圳也是很多外省的球员过去，对，很多外省转会到深圳去。那是不是特别兴旺那段时间？那个是广州应该是最多职业球队的时候，所以我们那时候叫做甲午风云，啊，甲午风云实际上也就是说。广东的随着改革开放，它的经济实力，尤其是民营企业的经济实力，在国内是首屈一指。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民营企业为经济发展的龙头的这个城市和地区，就是一个省一个市哈，那么在足球上呢，就尤为体现的这个出众。后来为什么这些球队就慢慢消失呢？而且广州孩子也不太踢球了。就是我们很多的足球俱乐部最后变成了一些垄断国企来掌控的足球俱乐部的时候呢，他们呢就到国外去，只要是个听说会踢球的就可以把他找到国内来。就是我们国家的这个垄断国企进入了足球这个领域以后，民营企业的足球俱乐部就迅速的下滑，它出现那个很长时间一个低潮，就很长时间一个低潮。我们总结来讲的话，当时的可能是广东人太现实了，就是太理想化的一种职业足球。政府要把足球搞好的话呢，那就不能够去找民营企业，就找的是国企。那么国企呢，一般的国企呢也玩不起球，那么找的就是垄断国企。那么垄断国企来搞足球的话呢，那就把足球给搞砸了。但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的话，中国足球的要发展一定是要跟这个政府要紧密结合的。大英八十年代这个广东足球还是不错的，逐渐的慢慢的到90年代后了，这个人员就越来越少。那个时候广州的优秀的球员都转会走了。但那场比赛当时被认为这是最残暴的一场，这个广州的一场德比。那两个俱乐部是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呢？松日其实就是因为当时我们这批是上了一队以后，松日这批又跟我们接的比较近啊，就73、74这一批，就像我弟那一批啊，就像好的球员像我弟啊、南德啊，他们就抽到我们一队来，剩下这些。松日接手了，松日接手以后就那时候又搞了一个球队，其实都住在一起，住在宿舍都住在一起，回到宿舍都是同一
同一层楼住的，那个关系都非常好。而且宿舍是楼上楼下，一个在六楼，一个在八楼，吃饭是在一个食堂，所以呢，这个同城大战很有意思。因为那时候广州兄弟总是觉得自己是那个广州太阳神的二队，因为可能那时候就觉得广州太阳神淘汰的不要的才会去到广州兄弟，所以他们会有一种很想去证明自己的一个实力那种情节。那时候呢，就大家的这竞争的比较激烈的时候，就情绪有点控制不了。如果再罚的话呢，就不知道有多少个，罚没了就是啊。但那个时候其实广州的球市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好。我们后来查一下数字啊，那场比赛现场的观众也就只有几千人，三四千人。那个时候我觉得广州的足球已经开始走下坡路了，因为好的球员都转会了。我98年的时候曾经很短暂的待过松日和那个太阳神队，当时出现的问题呢，我就觉得我自己没法控制的。没法控制的原因什么呢？你现在就知道啊，每一个球队的运作，好多教练呢，他必须得把人权的财权抓在手里，人权财权。当时呢，我就觉得我很难就是达到这个所谓的那个控制力，所以说就变成了我只在训练当中要求队员怎么去干的话呢，他不听我的，我一点办法没有。当年的这个形势，我也感觉了我无能为力，所以说呢，我选择了离开。全国各地的俱乐部当时已经2/3都是国有的垄断企业，这个时候呢，就给球员的签字费和球员的工资非常高啊，所以我当时是没有办法的，我们所有的球员走。我会掉眼泪，但是没办法，拦不住，你们走吧，就只能走了，就是，这个时候他要高工资嘛，就是，签字费那么高，说起来要给我也走。而你当时也转会走，对，你还是标王，到当年是就200多万，现在的不值一提了。那如果看到这个可参比价格，现在得上亿了，得翻50倍了。那时候标王有压力吗？没压力，那个只是个数字而已，所以说也很现实啊。好的球员都转会出去，剩下这些球员都是从二队调上来的那些球员，或者是几个老的球员带着一些二队上来的球员去打，那么实力肯定是下降很厉害。我也在现场，所以这场球可能是我搞职业足球的第一次，这个在场上大哭。最后的时刻，外围的一脚远射，球进了。那么应该说，这个进球是决定生死的时刻。广东省体育场沸腾一片，所有的运动员都已经不在场内。广州太阳神队呢，只能赢才能保级。那么这场球呢，打到最后6分钟的时候还是0-0。那么这个时候呢，我是在重庆，力帆买来的这个曾庆高是一个湖北队员，在最后6分钟的时候进射，一进去了，进了以后呢，观众就爆发了，因为大家已经是上万的观众，这场球等着能不能够保级成功。比赛结束，非常富有戏剧性，球迷涌进场内，这比赛已经失去了控制，不知道这场比赛将会以什么样的结果。比赛没有结束我记得北京宽利的老总董一刚跟我在主席台上坐的，董一刚都傻了，如果他要是跳出来说不行重赛，很有可能重赛，因为会应该是超过了5分钟，
啊，然后我们在广播上一广播，最好像我记得广播必须要用粤语，我说你们要用粤语啊，说普通话就提醒人家了，那么用粤语说的话呢，观众全都听懂了，潮水一样的就退出去了。投入的话，那个优秀球员肯定流失，你不引进，对，优秀球员肯定流失，实力肯定下降，这肯定必然的。然后你后来退役，我就觉得特别低调就退役了。当时给我印象就是你退役退得特别早，2001年，对，2001年退役，在深圳退役。对，现在回想起来确实太任性了。为什么呢？没踢够。真没踢够啊，没踢够，因为就没踢够。后来我们组织了一个老甲 A 的比赛啊，是吧？当时退役是什么？有什么特殊原因吗？没有什么特殊原因，就，当时在球队吧，那个，因为当时，在球队是一直是主力吧。那么当时教练上来以后，那个跟教练沟通上有问题，是吧？有些后来慢慢的就。那个就上场机会也少了，上场机会也少了，那么觉得自己在队里面那个已经起不到作用了。那么当时我觉得也有点仓促吧，做这个决定有点任性嘛。那么就自己选择了退役了。你退出，我觉得倒是选择一个挺好的一个时间。那个时候足球环境可能是比较差的一个足球环境，对，比较差。下榻酒店进到房间以后呢，电话就打进来了。当时呢并不是说让我把让我输这场比赛，而是说这场比赛呢让我把某几个球员排除在外，也不让他们上场。我说呢没问题，但是你给我拿3000万出来。然后对方就说这是不可能的事情，说太贵了。然后他说你要这个不可能的话，我也不可能。整个大环境就不是说一个人的能力能改变。大家也知道，那九七年那国家队完了之后，各回到各队的时候，98年开始，其实那个时候连很复杂的，整个球队太复杂了，往这个门里面踢都有。机会可能我们将会对中国足球可能会做出更大的贡献。这一点呢，这个都是什么
控制。场上这个可能是球员也是由于这个放松，沈阳队呢必须打赢人家这个凶猛的这种逼抢以后，队员可能有点那承办的跟他说一下，但我七十码就掉一人场的时候，这个七十码中场休息的时候也反复讲过，这个1-0领先的时候不要放松，尽量这个坚持到最后，是我们球员下半场有点放松。中间只有一段时间是国企接手过，那就是广药。那最后冲上中校以后，因为就是这个打假球以后降级了，那刚好就是广药的时代。当然我不是在批评广药，我觉得其实他把广州足球重新带回中校已经完成了他的历史使命，这一笔是不能抹杀的。两年功夫，第三年这个中国的这个反黑就抓这个两个典型，两个最重要的打假球的，从这个中甲冲到中超的，就把广州广药队和成都谢菲联队两个都宣布降级。那么降级了以后呢，广药是一个大国企，也就不敢再玩足球了。中国足协纪律委员会今天在河北香河召开会议，就此前被公安部扫赌专案组查明涉及假球案的广州医药、成都谢菲联和青岛海力丰三家俱乐部作出初步处罚决定。广州医药、成都谢菲联两家俱乐部将被降级至中甲联赛，青岛海力丰队直接被取消联赛注册资格，并罚款20万元。而在那之后，你再回来的时候，这个整个足球生态也开始发生变化了。去了绿城两年，完了从绿城就回流到广药，广药的时候完了恒大接手了嘛。这当中说起来，军队退役的时候都差不多接近10年了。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广州足球从那时候就开始翻篇了。对啊，恒大接手以后就开始一个天翻地覆的变化。天翻地覆的变化。许家印那时候提出一些目标，觉得就是吹对，这个目标是不可能实现。对啊，我们都觉得很可笑，那但是没想到最后他是做到了这一点。
庞大的整个这个结果，那么多年过来就是什么资源垄断性，当然这里面有个运作的问题，好的资源在你手里运作不好也不行的，所以说必须承认这十年当中吧，庞大的这个管理它有它自己的一套。我们看到这两年它承载了好多甚至一些国家队的一些责任，不像以前那么纯粹了，因为它担负了很多它不应该担负的东西。